外面一个人也没有，真的是还蛮漂亮的。今天来台中三井奥莱，免费停车还挺好，大老远就能看见摩天轮。这里好大哦，感觉要逛好久啊！摩天轮，摩天轮，等一下去摩天轮看看。现在是过年前的大特价，所以他希望你多买一点，2件9折，3件8折，然后满额再抵现金。反正呢，就是希望你多买一点的意思啦。单买1件没有便宜。单1件这个是3折，所以每一个的标价都还不一样。7折7折，这里逛街，然后儿童游乐场，然后摩天轮，应有尽有。这是室内的，如果下雨也不用怕，室内也很好逛。北京卖5999，打一个吧。北京才卖3000块。3000块。对了，北京的电压是220伏的，台湾的电器在北京用不了。你看这儿有一灯笼，看着不错，也是卖的吗？我们家的儿童要进去看乐高了，这是还在补货吗？噔噔噔，从玩具店看出去，哇，就是海港了耶！我要出去看看。Later。哇，好漂亮哦！这里是台中港，现在是一个雨过天晴的概念。你看，我这边是阴影，然后那边是太阳，看到了吗？哦，怪不得这边这么冷。哇，台风真的太威猛，我们穿太少。姐姐，这2位先生买的太开心了，开心了。这里呢，就是要多买几件才能比较划算。他们现在要决定去 Timberland 凑单买2、3件。你被狗狗骚扰了吗？这儿的鞋样式还挺全的。多少钱4485。便宜吗？多少人民币？1000多。主要是现在有特价吧，3件4折，2件5折。所以刚刚那双鞋凑2件5折是2243新台币，约960人民币；凑3件4折是1794新台币，约410人民币。结论便宜。现在就是随便买2件就便宜了，所以它鞋面上的价格并没有很低。买东西就是有需要就买，没需要就别瞎买，再便宜也不买。这边还有 Stage， 还有 Stereo。我学弟在纠结要买哪一件吊带裤3680。，1件7折，2件5折。试试看这个好了。2000 years later。今天呢，最大赢家是我学弟，虽然袋子只有1个，但是其实他买了6、7件衣服。7件，爽的嘞！好了，我们要回家了。好，那今天就到这儿了，拜拜。拜拜。结果回到住处，发现美艳爸把墨镜丢在那了。第2天打电话到客服中心，有好心人捡到并交给了店家，失而复得的感觉真好。感谢世上所有好心人。